报告总司令，第一军第六支队长朱德报道：说，前方驻守棉花铺的敌军是北洋三师第六旅，旅长姓吴。你马上把第一梯团换下来，连夜休整，明天凌晨发起进攻。一天之内，必须把棉花铺拿下来。是。弹药备足，所有重型的武器集中起来。这狗日姓吴的，到底是谁啊？吴佩甫。